上出发的那种想法，就属于天马行空的一种想法，或者是白日梦的一种诠释。那这次就是要比较主动性，把一些世界音乐的元素放进来，怎么样让踢踏舞就是跟各国那种世界音乐做结合？所谓的新媒体就表示说，我自己的感觉是，因为时代进步，然后变成你的选择更多，要开发出一些让表演者更能发挥他们原本的技术跟他们原本的天赋，能够强化他们的器材的研发。舞马的安排基本上是从舞者的特性作为出发点，我试图在那个舞者的身上找出一些属于他们自己本身的特质，然后我来把它变成一个一支一支的舞作。这个前面就是要有点巴西的味道。我后来把音乐当作是一种语言，嘟嘎嘎哒嘎哒咕嘟嘟，很像在讲话一样。跨领域的结合是必要的，可是我们就是两者有没有能双赢的情况，就是不可或缺的一个前提。但是重点是什么叫新媒体？就是它虽然是科技的东西，科技是死的，媒体的意思就是有产生互动性，才叫媒体。有产生了互动性，才有那样的意思。